我是乐乐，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嘿嘿嘿嘿。在某个城市的角落里面，住着一位神奇的动物医生，他可以听懂各种动物的语言，并且帮动物们解决疑难杂症。今天，医生又遇到了什么奇妙的事情呢？今天动物医院休困一天，来散散步吧。哇，今天天气好好哦。白灵溪你好，最近过得好不？是安怎？医生，我跟你说哦，最近常常听到大家说我们白鹭鸶很懒惰，我觉得好难过。为什么他们要说你很懒惰啊？他们说我只要停在水牛贝贝的背上就可以吃饱，不像水牛贝贝要这么勤劳的工作。停在水牛的背上要怎么吃饱呢？很简单啊，医生，我跟你说哦。呀，好痒，好痒啊！白鹭鸶，您快来帮帮我！一只，两只，三只。水牛贝贝，你的背上有好多寄生虫啊，我来把它们通通吃掉。啊，谢谢你啊，白鹭鸶，没有寄生虫，我舒服多了。哞。别客气，水牛贝贝，除了你背上的小虫之外，你走路的时候会把土里面的昆虫都赶出来，也可以让我吃得很饱。哞，你这么有礼貌，又热心帮忙除害虫，难怪农夫们都这么喜欢你呢。哞。帮助别人就是我的兴趣啊，水牛贝贝，我明天再来找你，帮你除掉寄生虫。哞，好啊，一言为定，明天见。原来是安呢，你和水牛贝贝真的是好搭档哎。我听说台湾有一种白鹭鸶叫做牛背鹭，就是这个原因吗？是啊，医生，我就是牛背鹭哦。医生，你可以帮我和大家说清楚，理清大家对我的误会吗？没有问题。各位小朋友们，如果你们看到白鹭鸶停在水牛的背上吃害虫，表示他们在互相帮忙哦。白鹭鸶可以吃得很饱，水牛也可以不再受到寄生虫的打扰。所以各位小朋友们，我们帮白鹭鸶告诉你们更多的朋友吧。谢谢你，医生，我觉得心情好多了。我要继续努力的工作，帮农夫还有水牛贝贝除害虫。好，那我们一起来送给你一首歌，祝你工作顺利。白鹭鸶车本机，车到溪仔墘，搬一桌捡着2仙钱。一仙捡起来好过年，一仙买饼送大姨。各位小朋友们，有听过这首白鹭鸶的歌曲吗？这首歌是在说白鹭鸶工作的时候捡到了2块钱，他把1块钱存起来准备过年，把另外1块钱买了好吃的饼送给别人哦。那现在我们就跟着乐乐一起来学这首歌的台语吧。各位小朋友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来学习吧。白鹭鸶，白鹭鸶，白鹭鸶，本鸡，笨鸡，笨鸡，钱，钱，钱，过年，过年，过年，饼，饼，饼。各位小朋友们都学会了吗？那我们一起再来唱一次这首歌吧。白鹭鸶，
起来好过年，一身买饼送大姨。白零时车本机，车到溪仔墘，跋一倒捡着2仙钱。一仙俭起来好过年，一仙买饼送大姨。乐乐有频道喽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哦，嘿嘿嘿。